一首非常好听的歌曲《三生石下》，大家会唱的同学啊，打出会唱；有听过的话呢，打出听过。那么待会呢，我们在演唱的过程中，大家注意一下那些画黄线的一些音啊，你看一下这些音，你有没有唱到一些滑音的感觉，好不好？然后大家跟着我一起啊，如果说会唱的同学呢，跟着一起唱；不会唱的话呢，可以听一听啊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。我曾斗胆问过一次苍天，为何把爱化成云烟？怎么恩爱的两个人随风飘散，徒留一副道貌岸然？我曾虔诚祈求拜过苍天，三根香烛跪在佛前，怎么漂泊的两颗心无处靠岸，无与您已试过几千。我曾把心埋在三生石下面，如果说喜欢的话打出喜欢啊，如果说觉得好听的话呢，请给我点个赞，同时呢帮我转发出去，谢谢。